今天我们就说一块表能带到什么程度，又能恢复到什么程度。大家好，我是快乐的修表匠。手表进水到表盘起皮很是不常见，更何况表冠蓝宝石丢失呢也是少数。今天我们就围绕着它进行讨论和维修。声音来源于轴承螺丝的松动，说明之前在佩戴时呢震动过。防水圈的老化与变形呢是进水的主要原因，正常是镶在槽里的，变形之后呢就失去了防水的效果。风干后的表盘它就会像这样起皮，表针生锈，只能尽量的擦拭了。放到长毛我也是无语了。正常是3颗螺丝固定，现在只能看到2颗，不负众望呢也是找到了。取出卡在铆轮上的螺丝，也可以看到手表呢并没有像我们想象的那样正常运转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只能去检查所有的轮组，看看有没有异样。由于之前进水的原因，表油变质使轮子生锈，甚至呢产生磨损，都会导致机芯的停止。之前很可能是一点氧化，到现在呢氧化挥发了。从以上的分析来看，进水后及时处理那就尤为重要了。抹上秘制小蘸料，一步一步的咱们进行处理，还真应了那句话，学好物理化，走到哪里都不怕。之前只是为了处理干净，这一步呢是去除所有氧化。所有能处理的零件我们都处理了一遍，现在的效果呢可以说是非常的好，正如我们看到的那样，氧化呢全部去掉。这个时候呢，你组装起任何零件也会格外的开心，毕竟它是从你手一步一步的处理，然后调整，最终呢恢复到正常走时，这就比较有成就感。把所有的能放大，让你们看到，就是不辜负你们对我的这份信任。所有轮子也恢复到了最初的状态，摆臂就不用说了，肯定是非常完美。自动进行测试也是完全没有问题。大家最担心的表盘也进行了重做，之前因为胶圈老化的原因进水，我们这次呢也一并给它换掉，不用在以后的佩戴之中小心翼翼。安装上蓝宝石就已经完成了，走时检测非常出色，恢复到手表最佳状态。防水的问题呢也是完美通过。皮带呢换了一个新的，外观呢也进行了一个抛光的处理，现在可以说是跟新表一样。